这个天气吃冰会不会有点不太？非常混合，现在很热。有声音，麦克风，3、2、3。好来，知道这堂课什么课吗？音乐课。要唱什么歌？可以要点歌。可以 rap， 来班上有没有会 rap 的？来 rap 给那个，你叫什么？马承恩。马哥，马姐。什么马眼姐？不要乱讲。哦，来齐贤，贤哥不能乱讲话哈。对，贤哥总爱乱讲话。好，来，贤哥要不要 rap 一下？你不会 rap 吗？好了。廷恩蛮会的，哪一个部分？中正6号，真假？好，廷恩在哪里？廷恩跟贤哥谁比较会 rap？ 易凯。贤哥总是爱拖别人下水。啊。你说易凯是什么？中正小卡比。中正小卡比哦，为什么叫中正小卡比？长得像卡比吗？还是？居米是八八。居米是八八。超像。哦，好了，居米吗？我每次都认错。好了，回来，刚刚回来哈，我要等各位哦哈。育人，要认真上课哦，不能只有长得帅而已哦。我们的育人是不是渣男？不是，开玩笑，育人是很帅气又忠贞的男人，是不是？好，然后忠贞吗？好，然后他特别爱喝那是什么奶茶吗？阿萨姆奶茶，所以记得要追育人的话，要送他阿萨姆奶茶，知道吗？育人有没有女朋友？有3个吗？少了是不是？太保守了。那贤哥有几个？应该10个。还是廷恩是你男朋友？误会了被我发现了哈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们是尊重多元成家。大家想干嘛也不要干嘛，可以吗？好了，来翻14页，来给你几分钟，1分钟阅读一下文字啊，14到17哈，阅读一下。快，14到17页。你们班应该讲完这个单堂的图嘛，对不对？复习一下。你眼前看到这个东西，就是葡萄糖，没有？当然啦，我这边是多画一个叫，因为它有一些官能词，这代表上课了。好，国中部的事情 ，OK， 好。所以呢，你眼前看到是葡萄糖，来，葡萄糖跟葡萄糖进行叫做什么反应？我当时我介绍吧，脱水合成，没错，来脱水，来，这位同学帮我脱一下水。来，边画边复习哦，边画边复习哦。来，脱水反应。脱完水会长什么样子嘞？会长什么样子嘞？
中间，长这样。OK， 所以脱水会把两个小分子，脱水会把两个小分子啊，比如说我举的是葡萄糖跟葡萄糖的例子，会合成变成大分子。那当然啦，你厉害的同学就知道，我这边画的是6碳的葡萄糖，啊，葡萄糖。好啊，两个葡萄糖，哦，两个葡萄糖会进行脱水，产生这个东西叫什么？叫麦芽糖，所以写个麦。好，我有说过哦，两个葡萄糖脱水会形成麦芽糖。好，其中两葡脱水形成麦芽糖。好，那其中麦芽糖就叫双糖。好，所以你看两个单糖会合成一个双糖，对不对？还有跟得上哦。好，那其中这叫脱水会合成。好，那相反过来，如果我现在大分子要变回去呢，就加个水给它，没错。所以请问全班同学，脱水合成加水分解，就知道水重不重要？超重要。所以你要不要喝水？要。你全身，你为什么一天要喝2000 CC 的水？为什么？要做代谢嘛，要做脱水合成加水分解嘛。它就加水就会回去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呢，合成、分解这些就是所谓的代谢，所以代谢都需要水的啦，可以吗？代谢都需要水，所以打星星，水是非常重要的。哦，缺水这人就挂了，不能代谢了嘛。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继续往下。我现在有介绍双糖，那会不会举一反三啊？问你哦，两个单糖脱一个水，所以请问一下，这是叫做 N 个单糖。需要脱。叫做 N 减1个水，好 ，N 个单糖需要脱 N 减1个水，就会去合成双糖，可以吗？所以顾名思义，好来考考你哦。如果现在有100个单糖，请问一下要脱几个水？当然就是99个水嘛，就这么简单。可以吗？我告诉你为什么这样教，因为糖类是如此，蛋白质、脂质都是如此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赶快哦。好，那我问你哦，100个单糖，那不就变多糖了？所以我要告诉你，来，全班同学，你看一下课本第几页？14啊，好，14我都背起来了。14页，你看一下有没有看到纤维素？多糖，有没有看到纤维素？还有什么淀粉？好，找一下你们的有没有长一点的白色粉笔？有，在这边。好，你观察一下纤维素、淀粉。甘糖是不是画了一堆葡萄糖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所以我要告诉你哈，比如说100个单糖，就会变成叫做多糖，也就是多个葡萄糖脱水合成嘛，多个葡萄糖脱水合成来的。好，这叫多糖。那多糖要分成什么？要分成纤维素，还有呢，还有淀粉。
好，还有甘糖等等，淀粉。还有甘糖。好，我喜欢呢，这边给它区隔一下，为什么呢？好，听好，纤维素你们国中就学过，它是组成细胞壁的成分，也就是植物细胞壁的成分，所以它非常的坚韧。你观察一下课本的图，可以猜猜看为什么它会特别的坚韧？好，你的课本应该是画很多六边形，然后呢，是不是中间会有 O， 然后又有很多个六边形所构成？它画一堆六边形，对不对？简单来讲，这就是多糖。哦，很多个六边形，然后脱水合成聚合。好，所以呢，这可能一长串有200个甚至300个多糖，300个单糖合成的多糖，对不对？只是比较特别的是，纤维素呢，它横着，好，你们的课本有，在课本的14页，好，你看一下，好，通常这个地方，它会去连接，好，另一个六角形，当然中间也有 O 去给它间接在一起。好，其中呢这一条就叫什么？叫氢键，因为结构型的关系，彼此之间出现氢键，好，这是所谓的纤维素，所以它特别的能够做支持用。好，特别，因为你要想啊，每一个分子之间，每一个单糖之间又多了氢键，好，又多了氢键，所以呢，它更可以拿来支持，好，做结构上面的支持用。好，所以纤维素呢又叫结构性多糖。OK， 它是结构性多糖。好，那淀粉呢？淀粉跟甘糖这两个属于储存性多糖。好，这两个属于储存性多糖。其中呢，既然叫储存，我就要跟你补充了。请问一下，好，淀粉是谁拿来储存的？答案是植物。植物是用淀粉储存这些能量。而甘糖是谁呢？甘糖是动物拿来储存的方式。好，动物是用甘糖储存。好，那纤维素呢？它不是拿来储存的哦，它是组成细胞壁的成分。好，细胞壁的成分，食物。细胞壁的成分，对吗？好，那淀粉跟甘糖是植物跟动物用来储存的。那请问一下，植物的淀粉储存在哪里？你们国中就学过了啊。你们国中只有学过什么？地瓜是由块根所构成。那你有印象？地瓜是块根的，帮我点头。为什么地瓜吃起来甜甜的？为什么？很简单啊，因为这些地瓜就是用来储存这些淀粉的地方啊，所以它甚至它还储存一些糖类啦，不止淀粉啊，很多糖类都储存在这边。请问一下，储存这些淀粉，储存这些糖类，最后你吃下去当然借由我们的淀粉分解酶，口腔里面是有唾液，唾液有淀粉分解酶，吃完都甜甜的。对啊，就这样来啊。所以呢，植物呢用来储存淀粉的地方。包含根茎叶都是，根茎叶都是，根茎叶都有可能储存这些淀粉哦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你们国中也学过啊，根茎叶叫做营养器官。为什么叫营养器官？储存这些营养啊，对不对？动物嘞，动物的肝糖储存在哪里？植物呢，根茎叶帮你补充一下。
储存在根茎叶。好，动物呢，储存在肝脏或肌肉。好，所以你们课本箭头才会画在哪里？来，你们观察一下，肝糖它把它画在哪里？火腿嘛，或者是什么？啊，很多肉里面都有丰富的肝糖。那你可能很好奇问老师，那这些肉里面有没有这些蛋白质？当然也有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淀粉跟肝糖叫储存性多糖。那我问你哦，为什么我们不会拿这些葡萄糖拿来储存，反倒拿一些淀粉或肝糖来储存？有没有同学知道？为什么？有没有同学知道？你眼前看到这叫葡萄糖，葡萄糖。好，一堆葡萄糖就会变成叫多糖嘛。只是多糖又分成纤维素啊、淀粉、肝糖等等这种类型。那我想问你的是，为什么我们不会用葡萄糖这样子的单糖用来储存？我们会用多糖、淀粉跟肝糖来储存？为什么？有没有同学知道？举手加分。好，边写边思考咯，不要只会动笔哦，你要边想。很简单啊，因为单位体积之下所储存的能量特别多嘛。单位体积之下，单位体积储存的能量很大，很多。就很像什么？来，单糖就很像，来，我用蓝色笔好了。单糖就很像1块钱嘛，1块叫1元。请问一下，淀粉、肝糖这种储存性的多糖，它就很像什么？1000元叫做钞票嘛，叫做钞票，写上钞票。1000元的钞票。所以我问你你去存钱的时候，请问一下，你会拿1块钱，然后去跟你的银行专员说，我要存钱，神经病，对不对？你一定是拿1000块拿去存，或者是呢，你去一家这个银行旁边有这个提款机，现在很多都有什么提款或者是存钱的功能，你不会拿1块钱拿去存钱吧？这个被当神经病了。所以葡萄糖就像1块钱那储存当然是拿1000元钞票，因为单位体积之下储存能量最多，储存的钱价值更高。来，上听懂点头，可以哦。所以老师尽量用日常生活的方式教导各位，让你们比较这个学习效率提升。OK， 好，赶快等你一下。再来叫蛋白质我告诉你，蛋白质一样的概念。你先知道这些之后，蛋白质就更简单了好，那你观察一下，糖类是不是由碳、氢、氧所构成？对，这每一个角度每一个角度都是碳，对不对？碳。好，那我问你请问一下当然了，其中一个是氧其中一个是氧。好不管，反正你知道每一个角度都是碳，所以呢，请问一下，糖类是不是由碳、氢、氧所构成？没错，所以呢，就知道糖类是碳、氢、氧所构成。那我再来介绍的是蛋白质请问一下，蛋白质是碳、氢、氧所构成吗？不是，它是碳、氢、氧
还多了什么？氮跟硫。好啊，为什么多了氮跟硫？待会会画图给你看。啊，当然还有所谓的脂质，待会会一一介绍。脂质呢，又分成，叫做磷脂质。跟中性脂肪，它们又不一样哦。当然每个都有碳氢氧，这不变。每个都有碳氢氧，但比较特别的是磷脂质又多了氮跟磷。OK， 好，大家一一介绍。蛋白质先准备。告诉你，蛋白是由碳氢氧、氮硫所构成。那现在来介绍氨基酸了。因为蛋白质的最小单位就是氨基酸，就很像这些多糖的基本单位是葡萄糖一样意思。所以氨基酸的等级大概是什么等级？那就是葡萄糖那个等级，可以吗？好，氨基酸准备哦。顾名思义。氨基酸代表一定有氨基，所以氨基画给你，这叫氨基。还有什么？中间有一个碳，上面有接 R group， 这个 R 呢叫官能基，所以你是哪一种氨基酸是由 R 决定的，再来还有羧基，所以呢画给你看哦，既然叫氨基酸。氨基，来，氨基在这里，这就是氨基。好，再来，酸，你只要看到有 COOH， 这个东西就叫羧基。你们化学应该学过了哦。羧基，你只要看到叉叉酸，什么什么酸。都是含有 COH， 可以吗？叉叉酸，你们有听过什么酸？什么酸都可以举例。比如说你们可能听过叫做醋酸，听过吧？妈妈炒菜可能用到醋酸，醋酸也有 COH 啊。醋酸是不是叫做 CH3COH？ 有印象吧？虽然我是生物老师，但是还是懂一点点化学有印象醋酸吗？有印象啊？应该是 CH3COH 吧？我有说错吗？没有，对啊，所以你看 CH3COH 有没有 COH？ 有，都有羧基。氨基酸也是，只是氨基酸比较特别。氨基酸呢，它又有碱性的，也有酸性的，也有中性的。OK， 好，那其中呢，氨基酸这个东西呢，它要怎么去合成蛋白质？如何合成蛋白质？有没有同学知道？很简单啊，那就跟下一个氨基酸去做脱水不就好了？跟下一个氨基酸去做脱水就好了。怎么脱嘞？老师脱给你看。贤哥会不会脱？对，脱水。会不会脱？老师刚刚有补充过 ，R group 是决定官能基决定你是哪一种氨基酸的所以老师一样帮你补充一下 ，R group 叫做决定氨基酸种类。决定种类，市面上的氨基酸总共20种，所以有括弧20，你要知道。市面上氨基酸大概20种，20种，这20种怎么区分？就是 R group 决定 ，R 是一个官能基，上面可能会接一堆东西。其中我要告诉你，硫就在官能基，就在 R 里面。所以 R 中，R 中R 就是代表官能基啦。20种里面有2种含硫。所以我们通常说蛋白质里面含硫是这样。决定的它的种类是 R group 决定。好，那我们要来玩脱水的游戏哦。来，贤哥会不会脱？一样啊，脱水，顾名思义，你要找到水嘛。水在哪里？
H2O 中间，没错，哦，所以呢，来找一下 OH， 然后呢，你想拖上面还是拖下面？贤哥，你比较喜欢拖上面还是拖下面？都喜欢哦，他说的，好，来，廷恩，你想要拖上面还是拖下面？他露出一个怪怪的眼神。哦，所以来，小同学要知道，廷恩喜欢拖上面，记得下课梳理一下，可以吗？好，廷恩所以要拖上面哦。好，来，请问一下，拖上面的 H， 请问一下，拖完之后会长怎样？进行脱水反应。哎，又来了，脱水，来，廷恩，脱水会怎样？口诀8个字，脱水会怎样？喊出来，让全球华人听得到。口诀忘记了，哦，教半天，哦，这让老师很心疼。哎，贤哥知道，来，我们给贤哥一点掌声，好不好？好，哎，廷恩跟贤哥学一下，哦，贤哥是你的榜样，哦，脱水合成。来，请问一下，合成完会长怎样？就会间接在一起嘛？老师为了方便你理解，老师再画一次给你看，来。上面一样画下来哦，一模模样样哦。上面有 R group 哦，这边一样哦。O， 重点来了，中间会形成来这根，请永远记得老师这根又红又粗的棒棒，哦，这根棒棒听好，脱水后才有，脱掉后就有棒棒，可以吗？哦，脱掉后就会有棒棒，好，其中这个棒棒，贤哥，这棒棒叫做什么棒？一级棒。叫什么棒？来，一样，放下来，这边一样有 H， 跟刚刚一模一样的。来，这边也有钛，然后呢，前面都一模一样哦，只是画下来而已哦，一样有羧基。来观察一下，从上面往这边脱水合成，请记好，脱完就会有什么？就会露出棒棒出来。这根棒棒叫什么？叫做钛键，帮我写上。叫做钛键，脱水合成形成钛键，可以哦。好，脱水合成形成钛键，2个氨基酸脱1个水，可以吗？2个氨基酸脱1个水，其中你像以前看到的这一个东东，以前看到的这一个东东，2个氨基酸脱1个水形成的，就叫做2钛，可以吗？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关键脱1个水就有1个钛键，脱2个水会有几个钛键？2个。OK， 好，那2个氨基酸就会形成2钛，3个氨基酸形成什么钛？赶快喊出来，用全球华人听得到，1钛。3个氨基酸脱水形成3钛子。4个氨基酸来，贤哥，就4钛啊，这么简单。请问一下，4钛脱几个水？赶快，4个钛脱几个水？那边有答案 ，N 个单糖脱 N 减1个水，漂亮，3个。所以 N 个氨基酸就会脱 N 减1个水，形成蛋白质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呢，一样写过来。好，来，关键 N 个氨基酸。会脱 N 减1个水。好脱 N 减1个水就会有 N 减1个钛键。钛键知道吗？被淹掉的那个，钛键。好，生态了钛键。好，所以呢，很多个氨基酸，来，很多个，假设 N 个假设很多个氨基酸，很多个氨基酸就会脱很多个减1个水，
好，比如说100个，那就脱99个水，所以形成99个肽键。好，那我问你哦，很多个氨基酸脱完水形成肽键完，18个氨基酸就变18肽嘛，50个氨基酸就变50肽。我告诉你，50个以上，我就会称呼它叫做蛋白质了，它叫多肽。好啊，其中这个多肽会形成一条链子，所以就叫多肽链。可以吗？好，多肽链。好，那我问你哦，多肽链它就是一个类似这样的构造。啊，你们课本其实有讲到，很多连在一起的，超多。啊，那其中呢，这整条就叫做多肽链，N 个氨基酸呐。啊，这叫多肽链。其中呢，这个多肽链呢，它会经过修饰折叠。好，叫代谢修饰折叠，才会形成完整功能的叫做蛋白质。好，你以前看到的这个就是所谓的多肽链。但是我告诉你哦，多肽链是蛋白质吗？还不是，它要经过修饰折叠完，才会变成完整功能的蛋白质。举个例子啊，来，你有没有听过红血球？红血球里面有东西叫血红素。血红素它还没有经过折叠之前，它就是像一个铁线一样。铁线听过吗？外面不是很多工地不是都有铁线吗？这个铁线呢，就是线状的、链状，叫多肽链。但请问一下，多肽链本身有没有功能？没有。啊，没有功能，所以你可以旁边帮我补充，这多肽链无功能。啊，那怎样会变成有功能？要经过修饰折叠完才会变成有功能的蛋白质。好，所以是要经过很多功夫的。这功夫在哪里进行？修饰折叠在哪里进行？帮你补充，在粗糙型内质网。好，这个我到时候在介绍包气的时候，我还会介绍粗糙型内质网。好，在介绍包气那个单元，还会跟你详细介绍什么是粗糙型内质网，这样可以吧？所以你课本是会介绍到多肽，我告诉你，多肽就是从很多个氨基酸，这每个都氨基酸，哦，就会去合成多肽链，多肽链要经过修饰折叠才会变成完整功能的蛋白质，这样可以吗？至于在粗糙型内质网是一个什么样的包气，这个日后我们再讲。这样可以吗？好，上一个班我是用 PPT 上，你们班我用板书上，2种都让你们体验。好，你们说老师我这个体验到板书啊，来，上一个班的 PPT 版本我都有录影，你回家都可以看，这样可以吗？老师用各种不同面貌呈现给学生们，你们想用什么样的方式看都可以。所以如果你对于今天的课程，你今天上完你觉得我想复习。赶快上 YouTube 打应子老师你可以上到免费的生物课你想上10次都可以，这样可以吗？6节有没有听懂？有，很好。好了，再来我们要介绍脂质喽蛋白质讲完喽，好来，脂质准备，来荧光笔刚刚我说脂质又分2种磷脂跟中性脂中性脂它是由碳氢氧构成。但是怎么了？它还有些是还有更多的，比如说有氮跟磷，至于氮跟磷，组成这个磷脂的是什么？我待会会介绍。来，我们现在介绍中性脂，来，荧光笔先帮我画。中性脂呢，包含叫做脂肪酸、
甘油所构成。好，其中我要跟你介绍，来，中性子长的样子，大概长这样。好，注意空间。好，来，中性子准备。你眼前看到这个东西叫甘油，甘油又叫丙三醇，这个你们应该化学课有提过哦。好，其中丙三醇呢，画给你哦。你听到丙这个字就知道3个碳。有醇代表什么事？有 OH 叫羟基。我现在白色笔画的，它就叫丙三醇，可以吗？来，丙三醇。丙三醇又叫甘油。OK， 丙，你看到丙这个字，你要有叮咚，你要感觉，3个碳就是丙，3个醇，3个羟基。所以它是一种醇类哦 ，OK， 好，所以丙三醇其实抹在身上是怎样，挥发性蛮强的。酒精听过吗？酒精叫乙醇，对不对？遇冷，对不对？哦，乙醇，好，所以丙三醇它也是醇类 ，OK， 啊，甘油。为什么讲这个？来听好，它要跟3个脂肪酸一样进行脱水反应。所以为什么我这边要一起讲？因为物质都是一样的，都脱水合成，哦，然后加水分解的，哦。所以你看，顾名思义，你看哦，刚才我这个氨基酸如果形成，看氨基酸跟氨基酸键结在一起，我现在如果要从我们的蛋白质再变回氨基酸，请问要怎么变？会不会推理？简单啊，脱水会合成形成肽键键结。我现在把这个肽键打断，怎么打？遇冷加水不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加水它不就又回去，啊不就变很多氨基酸，对不对哦？可以哦，所以叫举一反三。哦，生物不要死背 ，OK， 好，再来，大家要进行脱水反应。然后请问一下，脱水要跟谁脱？好，那我就要来画脂肪酸了哦。哦，脂肪酸听名字就知道。来，我刚刚有讲脂肪酸，你听到叉叉酸都有什么基？那不是羟基，那叫羧基。哎，羧基，什么什么酸都有羧基，对不对？举一反三哦，刚刚用完，现在现学现卖哦。来。你眼前看到的这个一堆碳的长碳链，这就是脂肪酸。哦，这边碳可能有几个？这边可能有16到18个碳哦。哦，你不要小看这个碳哦，这个碳数可能会有16到18个碳。好，你先帮我画，赶快，我等你一下。哦，可能会有16到18个碳长碳链。你眼前看到的就是脂肪酸。好，通常你只要看到脂肪酸长碳链，化学老师都有教你，脂肪酸不溶于水，所以它又叫疏水端。听懂点头？可以哦，可以哦。好，来，请问一下，它有几个脂肪酸？它有3个，所以我画给你哦。第2个出现了，啊，第2个脂肪酸，第3个脂肪酸在这。好呢，你眼前看到的就是脂肪酸。啊，乘3。啊，丙三醇是乘1。赶快哦，跟上哦。一样要进行什么反应？脱水反应，一模模一样样，就一样画狐狸就好了啊、哦。来，脱水反应，你有看到水？所以请问一下，要进行的叫做脱水反应。请问一下，又来了，脱水合成。给你猜脱几个水？你看到几个水？
3个啊，不是脱山水嘛？请问一下，脱完会长怎样？其他都一模一样哦，其他都一模一样。哦，然后呢，脱水，脱水，脱水，下面一样长焊垫。哦，啊这边一样有 O， 一样有 O， 这边一样有 O。是这样，你眼前看到的啊，脱水，脱3个水。哦，所以呢，它怎么形成的？来，你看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这样的图？一颗球球上面3条线，一颗球球，来，我用黄色好了，一颗球球上面3条线。是这样来的。好，你眼前看到这就是三酸甘油酯，三酸甘油酯就叫中性酯，可以吗？你眼前看到这就是中性酯质。赶快要跟上哦！好，画面要切换到这边了。来，如果你跟不上的，一样回去可以看这个 IG 哈，都有板书，或者是 YouTube 哈，回去这个看重播。好，来，我们时间有限，我们要来介绍磷脂。刚才要讲的，刚才介绍的是一颗球球，然后呢2只脚。现在来介绍是磷脂哈，刚刚这个中性脂在这了，你看，刚有3个脂肪酸，你的课本是写饱和跟不饱和嘛，对不对？你们课本还没有讲到饱和不饱和，老师补充啊。你眼前看到的都是直线的叫饱和，不饱和通常会有双键，双键就会有弯曲状。OK， 总之脂肪酸分成2种，这个未来选修生物还会再细讲。总之呢，中性脂呢又叫三酸甘油酯，它是由1分子甘油脱3个水当然就是中间会脱3个水，形成的叫三酸甘油酯。刚刚都画给你了哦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那其中呢，磷脂酯又是什么？当然了，中性脂会出现在什么地方？像奶油里面就很多，或者是什么统神，它的肚子集成肥肉3成以上，都含有丰富的中性脂，这样可以吗？用来干嘛用？荧光笔画储存能量。所以呢，北极熊还有什么企鹅，可能就也是蛮多的中性脂的。OK， 所以可以做保温。好，再来要介绍是磷脂酯，磷脂酯比较特别哦，它是一颗球球2只脚，它是组成细胞膜的成分，所以你未来你在看我上课的时候，常常会画一颗球球2只脚，它指的就是磷脂酯。它怎么来的？我要告诉你，你眼前看到的2个脂肪酸2只脚，刚刚其实有画，只是呢，刚才的第3只脚被取代了，被谁取代？被磷酸给取代，可以吗？被磷酸给取代，所以呢，刚刚其中1只脚干掉，没有这只脚了，没有这只脚。其中呢，来，请问一下，我刚刚是不是这边有画碳？碳，对不对？只不过刚才的这个 OH 怎样？刚才这个 OH 放上来了，你们应该都知道吧？这边是个180度转弯，你们化学有没有学好？有没有印象？化学是不是有说这些键结可以180度转弯，对不对？化学有教吗？真假？我们老师没有教这个。好，没关系，生物老师教你。
好不好？哦，来，你现在眼前看到这个，OH， 这些官能基都可以做180度的转弯，它可以转到上面，它都是同一个化合物，好，那其中呢，来，好，只不过这边接的 OH 要跟磷酸去跟磷酸做结合，磷酸是什么？来，你们一定听过，磷酸是叫 H3PO4。好，这是叫化学有教的，磷酸。磷酸怎么化？磷酸怎么化？来，磷酸这样化，磷酸，你可以帮我画在课本或者是笔记本里面都可以，因为我空间有限，我只能暂时用白板上，用 PPT 上，好，来，这就是磷酸。你观察一下，我们 H3PO4 有 H3，三个 H，PO4，符合 H3PO4，磷酸就是这样。可以吗？一样，要经过什么合成？脱水合成。好，所以呢，脱水，找 H2O， 是这样。所以要把它脱掉，脱水。脱完水之后呢，来，不就长这样？脱水，不就变成这样？那以上看懂帮我点头，可以哦。其中这一个。就是极性端，就是所谓的亲水端。下面这两根因为是长碳链，所以它不溶于水，所以它叫疏水端。我到时候要介绍细胞膜的时候，我会直接用它哦。好，所以你现在先听懂哦，可以吗？疏水端，上面这个头就叫亲水端。OK 吗？那你会好奇，那为什么有磷酸，它就是亲水的？很简单，因为磷酸这个东西呢是带极性的。好，为什么带极性呢？因为这个 H 常常会解离，用 H 正的形式解离。你们都应该化学都有学好哦。解离的时候，电子会怎样 ？H 正代表怎样？失电子，电子给 O 嘛，因为氧的电负度很大。它很喜欢带电子，所以呢，氧这就是带负电。H 一样跑掉，用 H 正的形式跑掉，氧一样带负电，可以吗？带电就会有极性，只要有极性就会亲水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头叫亲水端是这样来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极性端叫亲水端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亲水、疏水就介绍给你了。如果你刚刚以上都听不懂，都觉得我在这个老师讲的我都听不懂，你至少先知道它是这个头叫亲水端，两只脚叫疏水端，这样就好，可以吗？好，先知道这样 ，OK。好，那荧光笔继续帮我画，它是有碳、氢、氧，但是你观察一下，有氮跟磷，含磷分子团里面含有。磷在这边嘛，氮没画给你，但是你要知道这个含磷分子团里面含有氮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氮跟磷在这个头上，可以吗？碳氢氧，脂肪酸一对碳氢氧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支持含有磷支持含有碳氢氧、氮磷，它是构成什么？来，磷脂跟中性脂，这我刚讲完了。构造呢？甘油脂肪酸及磷酸。如果你是三酸甘油脂的。就只有甘油跟脂肪酸这两种。如果你是磷支持的，它只是把第三个脂肪酸换成含磷分子团而已。OK，它多了一个磷酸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那其中荧光笔帮我画，它是组成细胞膜跟膜状包器的主要成分。所以我要告诉你哦，这颗一个头两只脚，这个叫磷支持。我要告诉你哦，你全身上下只要有关膜的。都是它构成的，细胞膜，还有呢，膜状包器，这全部都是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来，这个讲完，来，最后2分钟就好，来比较一下，两个差在哪？来，超级比一比，来看一下，翻一下16、17页，国中的啦，很简单。来，超级比一比，来，请问一下，你眼前看到这些所有的构造都是大家都有的，
好，细胞核、粗胞型内质网、平滑型内质网，这包系到处都会介绍。哦，先大概中间这些是都有的，共有的。但比较特别的是，来细胞壁谁才有？植物才有。中央液泡来，中央大液泡一样，植物才有。液体来，植物才有。所以你至少要先知道这3个植物特有。再来，动物才有的叫中心体。好，中心体要介绍一下。中心体这个东西呢，你眼前看到的这个叫做中心粒。好，中心粒，中心粒会垂直排列。好，有没有看到垂直排列？有没有看到垂直？好，垂直排列，2个中心粒就会形成一个中心体，可以吗？2个中心粒就会形成一个中心体，它跟什么有关？细胞分裂有关。细胞分裂的时候，中心体、中心粒会发出纺锤丝，插到染色体上，做染色体的拉动。这个以后会介绍。这个是动物才有的，可以吗？再来，还有没？还有溶体。溶体呢，里面有很多水解酶，水解酶用来去分解一些大分子变小分子，这个过程动物细胞才有。好，溶体是动物细胞才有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呢，你要知道5大点：中央液泡，哦，中央大液泡、叶绿体、细胞壁，这是植物才有。好，动物细胞是溶体跟中心体，好，是动物特有的。这样可以吗？当然啦，到大学你还会学，植物细胞也有它执行溶体功能的液泡。好，这之后你可能还会在大学的时候学到。好，再来，那其中动物跟植物除了这些差别以外，好，我们的溶体里面还有这些水解酶可以去分解这些大型的这些物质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当然我们的动物哦，来，虽然没有中央大液泡，你看这么大，但是它有什么？它可能有一些小液泡。好，动物的液泡常经过特化，补充一下，叫草履虫。好，这很常考哦。草履虫有一些特化的液泡，好，特化的液泡，帮我写上，叫做伸缩泡。伸缩泡拿来做什么用？排除多余水分的，打水用的，哦，叫伸缩泡，赶快补充哦。好，草履虫有这些伸缩泡。OK， 好，赶快等你一下。好，那最后要问你啊，你现在以前看到这些叫做膜状包器，好，这些叫做我们的真核细胞膜状包器，请问一下，跟原核差在哪里？好，老师要帮你统整成，来这个，你以前看到这个叫原核细胞，原核细胞在你们的课本23页有。好，真核跟原核最主要差异就差在原核细胞没有核也没有膜状包器，所以呢，既然没有核，这些染色体、染色质都裸露在细胞质里面。OK， 好，所以你观察的确裸露在里面，但是它一样有核糖体，核糖体帮你补充合成蛋白质用的，它也是其中一种很重要的膜状包器，但是它是很重要的包器，但没有膜。好，核糖体没有膜的包器。这样可以吗？最后原核跟真核帮你比较成这张表格 ，OK？ 那我们时间有限，只能大概跟你讲了。好，大小原核细胞很小，因为它没有膜状包器，也没有细胞核嘛，所以它比较小。真核细胞比较大，细胞壁呢，有些有哦，太聚糖嘛，好真核细胞呢，植物跟真菌才有，好细胞膜都有，好细胞质呢也都有，好只是我们的原核细胞比较特别，它细胞质里面没有膜状包器，好。也没有中心体，但它偏有地线，有这个核糖体。OK， 好，真核细胞呢，动物细胞有，植物细胞没有。好这2个都有。OK， 细胞核当然原核细胞没有，真核细胞都有。最主要差异就是染色质不一样，原核细胞都是环状的，真核细胞是线状的。OK， 好，变成这个比较表格送给大家。OK， 好了，今天上到这边，那下一堂课呢，我会从第18页细胞膜开始讲起。16、17比较，讲完了，哇，很赶，大家赶快去尿尿，1分钟内。